电动三轮车挂这个高低档的时候呢，会出现这种打齿轮的声音，难道说就是这个变速箱坏了吗？再去挂这个高低档哦，挂不上档，或者是呢这个档位就算挂上去了，在起步的时候，或者是呢上坡拉货的时候呢，会发现这个档位呢嘎吱嘎吱响，也就是打齿的声音。那么有的人呢，他会怀疑这个牙包坏掉了，也就是呢这个电机变速箱坏掉了。那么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变速箱的原因？今天呢就把这个真实的故障点分享给大家。大家要明白电动三轮车的一个特点，这个变速箱也就是牙包这一块呢，电机总成这一块它是不可能轻而易举的就坏掉了。如果说发现我们这个电动三轮车用了一段时间过后，特别是用了几年过后，这个档位呢挂不上去挂档困难，或者是就算挂上去了，在起步的时候会发现打齿的声音，这个时候一定不要着急怀疑这个变速箱坏掉了。其实呢，修车师傅最喜欢听的就是，师傅，我这个变速箱是不是坏掉了？你给我检查一下。一旦你自己怀疑变速箱坏掉了，那么他一定会跟你说变速箱坏掉了。其实呢，不是变速箱的问题如果说不想找修车师傅担心修车师傅坑你，那么一定要看看我这个视频。咱们遇到类似的问题呢，自己也是可以调节的。好，大家看一下首先我们要了解一下这个变档的一个原理高速跟低速变档的一个原理空车的时候呢，会挂到高档位，非常快的一个档位如果说拉重货或者是爬坡了，会挂到低速档位，这个齿比呢就会放大，那么车子呢就是有劲。它挂档呢，它是有一个拉线的，看到没有？它是有一个拉线。那么我们在挂的时候呢，它这个地方也会在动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它会跟着动。看到没有？它会跟着动在我挂这个高低档的时候，这个里边呢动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齿轮在这个来回切换。这个呢就是变档的一个原理通过一个拉线来进行变档。那么这个拉线时间久了，它也会出现一种疲软的情况就是说会出现这种拉长的情况这个时候呢就会出现挂不上档，或者是呢挂档困难，更或者是就算挂上档了，会出现这种打齿的声音。其实呢打齿的声音也可以理解为这个档位没有彻底挂上去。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通过两处去调节这个拉线。第一处呢就是档位这个地方它是螺丝可以调节这个行程的。如果说这个地方调的不太完美，同样的这个后面呢也是有一个调节的螺丝，看到没有？都是可以调节的。这个呢就是方法所在咱们明白这一点过后，遇到类似的问题，什么挂不上档啦，挂档困难了，或者是挂上打齿了，有这种声音，都是可以调节前后的这个调节螺丝的问题可以说90%都是可以解决的。如果说调节拉线还是没用，那么有可能就是这个变速箱坏掉了。当然了，具体的情况咱们具体对待就行了。今天就分享到这里，感兴趣的可以收藏起来，点赞关注加转发了，谢谢大家。